各位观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看我们的新闻频道。今天的新闻报道以下的内容：一、醋煎鸡蛋治疗各种咳嗽有奇效。做法是：取鸡蛋1个，打在碗里搅匀，米醋半勺放入炒锅，用文火烧开之后，将鸡蛋放入煎炒，蛋熟后加适量糖，凉后即吃。每天早晚各吃1个，一般吃2次就可止咳，重者3天可愈。2. 将煎鸡蛋止咳取生姜1小块切碎，鸡蛋1个，香油少许，像煎荷包蛋一样将末撒入蛋中。煎熟后趁热吃下，每日2次，数日后咳嗽即愈。此药好吃且疗效一佳，久咳不愈、肺部无异常者可尝试。3. 姜炒鸡蛋止咳取生姜切丁或丝，将鸡蛋打入碗内拌匀，然后将少许油倒入锅中烧热，再将姜丝放入油中过一下，最后倒入鸡蛋炒熟，趁热吃下。吃的量可自己掌握，晚上临睡前吃更好。4. 白糖拌鸡蛋治咳嗽。患有慢性支气管炎的人，伤风感冒后咳嗽易发作，胸痛气促，心烦不安。用鸡蛋拌白糖经蒸煮后服用，效果很好。方法如下：取鲜蛋1个，磕在小碗内，不要搅碎蛋黄、蛋白，加入适量白糖和1匙植油，放锅中隔水蒸煮，在晚上临睡前趁热一次吃完。吃了2-3次咳嗽就可痊愈，咳嗽顽固者可多吃几次。核桃治咳嗽3法：1. 芝麻核桃酒益肾止咳，家庭自制芝麻核桃酒有益肾止嗨，治疗腰痛的食疗作用。以500克白酒为例，加入洗的黑芝麻30克，核桃仁30克，密封放在阴凉处浸泡15天后即成，每日饮用2次，每次15克。2. 比起核桃治小儿百日咳，小儿患百日咳，用荸荠与核桃一起吃可止咳，喂食之方便，去皮后即1口荸荠1口核桃同吃，疗效很好。2种东西每日吃2-3次，每次各3-4个即可。3. 核桃、芝麻、生姜粉治咳嗽：核桃5个，生芝麻25克，生姜25克，红糖适量。核桃和生芝麻捣成碎末，生姜去皮捣成碎末，集中放入碗内，加红糖搅拌均匀，每次取1汤勺约30克，白开水冲服，每日早晚各服1次。梨治咳嗽3法：1. 蒸蜜梨治咳嗽，把梨像检查西瓜生熟一样切开1个三角口，把梨核挖空，放入适量蜂蜜，再把三角小块盖好，开口向上放入1个碗内，用锅蒸1刻钟，取出趁热服用。
2. 蒸花椒里止咳定喘生梨1个，上戳几个小孔，每孔内塞入花椒1粒，隔水炖熟，待冷却后去掉花椒，10厘饮之，可止咳、消痰定喘。3. 梨汁炖冬菇治咳嗽，梨能润肺凉心、消痰降火。冬菇内的双链糖核酸在人体内产生的干扰素能消灭体内的病毒，用梨汁炖冬菇的食疗法防治秋冬的燥咳，消除感染，一般服用2-3天即见收效。方法如下：先将4个鸭梨去皮切片榨成汁，把冬菇200克洗切片，加适量水和冰糖同炖，等冬菇炖熟后，早晚分2次连汤同食即可。大蒜敷脚心治咳嗽、鼻衄、便秘。每晚睡觉前洗脚后，把大蒜薄片敷在脚心涌泉穴位上，位置在1/3脚处，用医用胶布贴紧贴牢，时间在8小时左右。大蒜对皮肤有刺激，贴的时间不宜过长。对咳嗽、鼻衄俗称流鼻血及便秘有一定疗效，连续敷70天，效果更佳。少数人脚心敷蒜处起水泡，可暂停敷贴，待水泡破后皮肤复原再敷贴，一般不再起水泡。吃生姜片也止咳，把1块生姜洗去皮，切成片，咳嗽时往嘴里搁1片，咳嗽马上就停止了。嗓子再痒时再吃1片，一天吃2次，晚上临睡前吃1次，第2天再吃2-3次，咳嗽即可痊愈了。香油炸绿豆可止咳。咳嗽时，在铁锅里放1勺香油，在火上烧热后放进7粒绿豆，炸焦不要炸糊，待油不太烫时和些蜂蜜，临睡前趁热喝油吃豆，吃3-4次就可止嗨。还可在油里打个鸡蛋与绿豆同炸，或者用少许薄荷、白菊花、苏叶，中药店有售与鸡蛋一起炸，加蜂蜜，吃法同上，对止咳有效。萝卜治咳嗽法1：煮萝卜水可治嗨，1连数日咳嗽不止，晚上难以入睡，可买几根白萝卜，每晚把半截萝卜切成片，用清水煮。萝卜熟后用茶杯或小碗将水滤出，待稍冷后喝下，咳嗽便可减少，连续喝几天，咳嗽就可痊愈。感谢大家观看我们的新闻频道，祝大家一天平安开心，别忘了点关注，让我们可以看到更多的新闻报道。